先出方案再施工，对，不能说咱干一步施工一步。你也满意了，这是俺儿婚房是吧？啊，你放心，我们会把我自己最觉得最合适、最理解的方案，我给你说出来。都是同龄人，都是同龄人，没多大。那现在人家刚装修过，我说我想关注，看着你哥实在不是，看着实在，看着天天看你嘞。你说的意思是说做个抽拉的床头柜啊？可以。这个推拉的不要跟你一层楼，直接那个都是2层抽屉都行。但是抽拉的我得跟你说一下啊，抽拉的有个啥好处吧？就是它能传到柜子里面，看得更整齐一些。但是它有坏处是你台面上不能放东西，因为你台面放东西之后，你推不到柜子里面了。方案的话不用操太多心啊，对，因为你找我们了，你再费七八七自己弄，是不是？先出方案再施工，对，不能说咱干一步施工一步。你也满意了。其实100平方的房全包，我估计就是才10万块钱。我计划的是10万，每天晚上看你的抖音都是那个，不是，咱也不是说等住了，都那个你该都性价比高了都。对，都那个，也不用那个太便宜的。我为啥就是说，咱也不用那种大品牌了，咱就用个环保、实用、耐用、保质保量的就行了。咱这五金是用的啥？汉高的5金。汉高的5金。那风要是那会封，比方这个封条了啥方的，都是 PUR 的封边。我们做的啥高标准工艺、高性价比的，就是低价位。白到反正我关注我从前年有过个年头了。你关注2、3年了，肯定不会给你薅你了。粉丝了，到时候呢，肯定是以最优惠的价钱、最性价比最高的材料，又环保又实惠。但是你说不赚钱是不可能，赚个辛苦我们都赚个辛苦费，你知道吧？因为毕竟都不好干，都干20多年了，要没有老客户回购，今年都不好干。到时候我们都做的无增项，挂衣杆、抽屉、玻璃门，我们都是包含了。我们就没有啥你增项啥的啊。行，那就这吧。那我回去把方案给你做做，因为关注这长时间了，不会让你失望了。2年多了，关注2年多了，肯定给你做好啊！你放心，这个你放心。从买这房开始准备装修都开始关注我们是吧？过2个年，肯定给你做好一样。这个你放心。